这个姑嫂不是说你不能一起住在家里面，是你这个当大姑小姑的，你有没有适时去领悟到现在外有一个人进来了，你不要让人家觉得你亲愣头青棍，人家要去当你的佣人，这个就是会有摩擦的开始。可是我觉得刚刚翠芬老师讲到的，我也觉得当大姑真的是少接触，少干预，不调解纠纷，不介入家务事，对，不过分就行。那对，而且呢话不要太多，而且呢不要开不应该开的玩笑。我记得有一次我跟我弟发生非常非常的大的冲突，是我觉得我完全是不知不觉，不知不觉。不跟开玩笑，有时候讲者无意，但是听者有心。对，那个真的，我完全不知不觉。我记得那一次是怎样，我好像是讲说，哎，我们啊，是不是好不容易有个连续的，然后两到三天，然后我就跟我弟讲说，哎，那我们就一起揪一揪，我们去，比方中南部去玩，去南部啊，吃吃小吃，这样一天来回都好啊，这样子。那我就很兴奋嘛，然后家人希望家人一起出去，他那时候就第一时间就有点皱眉头，然后就跟我讲说。我可能要问一下我老婆这样子，那我们是在客厅讲这个话，那你知道我这个人就那种大嗓门，然后也傻大姐，无心，无唔是，我讲一个啊，我讲拜托，我就知啊，无咯，我就讲这句话。可是我那个是脱口而出，其实是真的是开玩笑，我没有那个意思。可是我忽略了一个人 ，maybe 他在客厅，他在另外一边客厅，我这个话讲出去，我不知道。你对着你弟弟讲，我对着弟弟讲，但是你的那个弟父听到了。对，没有，我不知道他有没有听到，但是我觉得，因为事后我检讨我自己，是为什么衍生这么大的纠纷，应该是。不只是我弟弟有意见，应该连弟媳听了也不高兴了。为什么会这样讲？因为后来很奇怪，我自己不知觉哦，但是我会回去看爸爸妈妈，因为我弟媳跟弟弟是跟爸妈住的。回去之后我就发现奇怪，比方说，哎，某某人，哎，那个 hello 啊，以前他会讲说，哎，姐回来了，我说，哎，某某人，他是这样，把我当成空气。弟弟把你当空气，空气。然后呢，就走。摩罗去顾一条龙吗？对，就我讲摩罗之后的那，我讲奇怪啊，不然就我已经在家里面了，他从外面回来，下班回来，我说下班了，走进房间，把我当空气。这个时间大概长达我跟你讲半年以上。啊，你觉得怪怪的？不是，已经很怪了，很怪，不是觉得怪怪而已，很怪。然后我就跟我妈讲说，这这么太多啊。我再怎么样，我是她姐姐，在她面前讲吗？没有，我不会，我就跟妈妈讲，我说你看她那个态度。后来几经，你看她就是，你看姑姑就是霸着妈妈，你知道吗？不是，妈妈就跟她一边，她抱怨，为什么媳妇很难过？你就是拿威权来压我。不是，我是问弟弟，我从来第一个，我从来不会说我媳妇弟媳一句不好，我也不会去批评弟媳。没有讲那么好哦，他们会来上节目。我真的从来没有 ，never，never，never，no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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 就是我只会说。我们可以会花他通告了。可以 ，OK， 我只，但不行，通告费跟我一样这样公平吗？